风浪没平息，我宣告奔跑的意义，这不是叛逆，我只是立了一场雨，没怀疑燃烧的矛盾飞哪儿去，我自己这次我不会放弃。你是否也和我一样渴望用双翅膀，但是却一次又次把自己弄得遍体鳞伤，你说想要得到你想要的就要飞翔，却发现自己还没有拥有那种力量，于是你开始选择与现实做对抗，开始不断提高歌词的含金量，每天把唱着的音调还有 flow 去欣赏，却发现成果跟努力根本不能同类放，于是你自暴自弃开始。